机箱是整个硬件的载体，不夸张的说，担当了整台主机一半颜值，同时也是硬件的家。这个家设计的合理，空间宽敞了，人住着才会舒服。今天我们收到一款特别的机箱，它就是新谷最新推出的开源 T1 机箱。如果说开源 G 系列是 ATX 3.0 的中杯，开源 K 系列是 ATX 3.0 的大杯，那么开源 T1 就是 ATX 3.0 的超大杯。何谓 ATX 3.0 架构呢？看到这个设计，或许你就明白了。开源 T1 机箱把主板与显卡 I/O 接口的位置放在顶部，相当于把主板旋转了90度，打横来安装。这跟传统的 ATX 2.0 架构是有很大不同的。安装一块 ATX 的大板之后，机箱内部的空间还是相当宽敞的。就 T1 这大尺寸，安装ATX 主板都没有问题。把机箱的前面板拆下来，前置防尘网是采用磁吸式设计，像这样轻轻一拉就出来。机箱前面板预留3个14厘米风扇位，也可兼容12厘米风扇。它的风扇支架是可以拆下来的，像这样拆下来，我给它装上3个14厘米新谷的 RGB 风扇。有了这3个大风扇进风，这进风量那是相当的大了。RGB 灯效支持主板同步，透过这镂空的前面板，整体的效果非常赞。目光转到尾部来，同样预留了3个风扇位，像开源 G5、开源 K5 机箱只有2个风扇位，而 T1 有3个，终于可以安装360毫米的冷排，对于水冷兼容性更好了。给它装上新谷360毫米水冷，保证我这颗 i7-10700K 的散热。看到没有，顶部的这个位置还能安装一个12厘米的风扇，我们也给它安装上了。前面的3个风扇负责进风，尾部的水冷风扇及顶部风扇负责出风，那整个机箱的风道就顺畅了，机箱的积热也能快速的散出去。对于硬盘的支持，这款箱子也是足够友好。这个位置能装2个2.5英寸 SSD， 主板的这个位置可以装2个3.5英寸机械硬盘，或者2个2.5英寸 SSD。 电源独立仓位还可以安装一个3.5英寸机械硬盘，上面这个位置还能安装一个3.5英寸机械硬盘或一个2.5英寸 SSD， 再配合主板 M.2 插槽，这硬盘位是相当充裕了。这是机箱电源的安装位，直观看空间还挺大，并且有独立的硬盘仓位，线长达到22厘米。像我们今天使用的新谷昆仑750瓦模组电源，长度只有18厘米，余留足够多的空间。底部的防尘网是采用抽拉式设计，抽取即可打扫灰尘，日常维护很方便。重点来了，那就是显卡安装。这次装机用到的显卡是影驰的 RTX 3080 Game OC。我们知道 RTX 这个级别显卡要占3个插槽，又长又重的。横装的话，一般都要加装个显卡支架，不然长时间使用会压弯或压坏主板 PCIe 插槽。开源 T1 则不会出现这样的问题，竖装显卡之后，整个受力点就不在主板插槽上了，而是在上面的支撑架上，你可以免去购买显卡支架的成本。这个机箱显卡还有另外一种安装方式，那就是显卡的正装，不过你需要选购 PCIe 转换接套件才能实现这样的安装效果。我们发现 PCIe 转换接套件安装上去之后，再装影驰 RTX 3080 Game 显卡装不下了。这 T1 机箱对显卡的长度是有要求的，线长是345毫米。我们装机用的显卡 RTX 3080 Game 显卡，算上挡板得有340毫米，所以竖装是刚刚好的，正装的话就装不下了。因为 PCIe 转换接套件占了一小部分空间，我们找来一块七彩虹 iGame RTX 3070顺利装上。不得不说，这样的安装效果好看太多了，视觉效果杠杠的，我个人比较喜欢，可能看腻显卡的横装吧。机箱顶部线材由理线孔统一收纳，后背还做了极限带，让机箱后背看起来特别整洁。再来看这机箱的前置 I/O 接口，2个 USB 3.0， 2个 USB 2.0， 应该说够用了。还有额外配一个 Type-C 接口，采用 Gen 2 传输标准，相比 USB 3.0 传输速度提升1倍。这个机箱的背线空间有33厘米，预算很多走线位置，所以走起线来还是相当方便的。让你们看看我这走线水平能不能达到几个分数线呢？视频最后给大家来个简单总结吧。如果你追求不一样的装机风格，享受这种显卡吊装的视觉冲击，那这机箱是为数不多的选择。当然，机箱诸多细节设计上也考虑的比较全面，比如后置支持360毫米冷排，
顶部多增加一个风扇位、独立电源仓位、前面板侧透，这都是相比于 G 系列及 K 系列一些实用性改进，让 ATX 3.0 架构更亲近于完美。不过要说缺点或者说遗憾吧，就是显卡正装时对 RTX 3080这个级别以上显卡还是不够友好的。不要选购我那块影驰 RTX 3080 Gamer， 长度偏长可不行。最后这箱子定位579元，产品整体尺寸、做工、用料及品质，我认为是对得起这个价格的。好了，本期装机视频就到这，拜拜。